剧本综艺节目录起来是什么感觉？录起来还蛮严肃。现场没有 keyboard 老师，没有，所以现场很安静。然后就觉得很不习惯，因为我是习惯台湾的节目的做法，所以没有这种声音，是不是？没有，完全没有，是空的。那艺人搞笑的时候，大家要帮他弄笑声吗？对，可是冷调的话就真的很可怕，所以搞笑艺人最怕的是冷调。你不要假装很惊讶，因为陈汉典的话你也常常不接啊，你为什么好像没有见识过这个场面一样？是不是在演戏嘛？就像我们看 CSI 一样啊，那个罪犯不是都要拿一个板子，然后在后面有个身高刻度那个纸板前面拍你有照吗？拍那个？我有拍。好，按完之后，他就把我带进去房间里面另外一个小房间，然后是暗的，他就说我要搜身，然后找女警过来，全身都搜，他还叫我把衣服要脱掉。有脱吗？有脱，就是脱只剩下内衣内裤。他没有叫我全部都脱啦。阿明，不要这样子啦！再拍一点。不是，我要真的，这真的很。听说为了《康熙来了》的表演，长笛换新了，是不是？对啊，就是更专业一点的，可能要60-70万都有。OK。对，然后2万块是刚好，就是我碰到一个很好的音乐老师，然后他刚好就是有，他刚好是刚刚是阿咪老师弹的吗？我说你吹的时候，不是你本人吹的吗？是我可以再吹一次。好。是阿咪弹的。是。你干嘛对嘴啊？你干嘛对鼻啊？是他吹的了，他吹的。真的是我吹的。不然你现在随便吹一句阿咪没有准备好的。好。是阿咪弹的啊。是他吹的。你烂醉如泥的时候，你也会被人家带走吧？不会啊，不会啊，因为家人都在啊，不会被带走。妈妈有被带走过吗？所以他说还是你最好，别人都比不上你，你还是会发脾气。然后他就已经批了之后呢，他就有一个电话响，然后我就看，我认识的一个女生，就是我们的朋友圈的人，然后他就接了，我就说，怎样，然后就挂了之后呢，我就问他说谁，他说就那个，我说我知道，那所以呢，他就马上就解释，就说你比较好了，他都比不上你，我就一听就知道了，因为有问题，有问题呀。小猪反应怎么慢呢？不是。后来他自己就承认，就说对不起，其实你是第三者。我不知道这件事情，一定要配这种音乐，好残忍。你先生在捧一个小姐，对，喜欢一个小姐嘛，我当然流氓都是到处找。那你不能表达吃醋的意思吗？没有，然后因为他也会带我去啊。那怎么办？你先生在当场喜欢另外一个小姐。没有，所以会常常去那一间酒店。那你去的时候，带一些大哥小弟的啊。不是，可是阿姨重点是说他是你老公哎。她老公对啊，那你怎么吃醋？没办法，我去抓过了，可是就是那天他是大概我们10几个人吧，都是他们组里头的人。都是分享。是。那瓜哥不是很常得痔疮吗？还好他好像得过，就后来没有了。你怎么知道这件事？好像新闻闹还蛮大的耶。新闻有写过，他有一次是好像痔疮，结果后来他也不知道，然后是后来跟人家好像在开会还是打麻将，我有点忘了，然后就后来就屁股就流血了。OK。做到流血破掉都还不知道，就还可以那样，所以就真的不能长时间做啊。然后后来我就想，其实我这音乐好恐怖哦。有事吗，这位先生？你想跟我们说什么？好紧张哦！我跟你讲，我不知道她的名字，可是我知道她老公何昌明。他说不出名字，对不对？好，让下一位，看他说不说出名字。我也都知道叫她何昌明的老婆。好，再下一位。我也知道是何昌明的老婆。我也知道她是何昌明的老婆。哦。我也知道她是哦，一模一样的答案。怎么样？他们都说什么？一模一样的答案。说什么？假的。他是谁的老婆，但是我不知道他叫什么名字。那他们有不用这样吧？不再多说。谢谢。好了。一生只会陪你走向他方。若不是你，依然在我黄昏中。等一下，他唱的还不错吧？大会你觉得怎么样？
老师说错话。没有，而且我觉得刚老师故意那个音有跟我对不到。我跟你讲，唱得烂的人就会很容易怪别人，怪环境啦。我真的觉得老师弄不到 key。回来。是真的哎，因为我有一次我跟人家讲，因为我有一次去唱歌，因为老师你故意的。日本人离场可以要计程车费。对，因为计程车费很贵，所以如果男生约你出来是要帮你付计程车费的。你有感受到他们就是很殷勤的一直想要跟你认识这个？他们就直接会说去约会吧，就是他们会直接讲说要不要跟我约会。怎么讲？デートしませんか？哇，这么直接，这么直接，第一次见面，第一次见面，请问你当初被派来的时候，以为你可以待多久？不知道啊，就是我那时候就觉得说，可能 S 姐回来之后，是因为那时候是跟 Selina 搭配嘛，是，然后想说如果 S 姐生完小孩回来之后，可能就做一个完美的 ending， 我就去飞了。我跟 S 有开口说我们想要你留下吗？也没有开口啦。那到底是谁开口把你留下来的？但是你们好像也不排斥，我感觉到你们好像其实凭良心讲，我感受到你们好像也蛮喜欢我的。我讲这话是比较最想让你走是阿 B， 每次帮你找好最早。他在外面可以有10个选择，你在这边你就只有等他嘛。可是他跟你4年呢。他当然讲了一句话，我这辈子都记得。他说，没有你的日子，我一个人好像也可以过得很好。他的意思是没有第三者，音乐不够重。你被否定了。反正就是那个乐园就闹鬼，然后我朋友去探险，结果他们去逛的时候啊，就有个老公公出来说，就是不要进去，因为里面很阴。就后来走第一个男生的时候，就突然停住，就说我们不要继续走下去了。然后其他人就想说怪怪的，然后他们就撤退，就全部就是跑去他们原本停机车的地方，就大家问说，刚刚到底看到了什么？就他说，刚刚那边有一部卡车，它的窗户是没有关的，就他看到有个男的头就这样跑。不要加音效啦！什么你？音效比较可怕，音效可怕。你怎么搞的？跟你讲这么近一个故事啊！你很贱的你。这个已经老梗了。阿咪你好厉害，你每次笑他，你印象都湿了我。怎么样？鬼故事可不可怕？鬼故事不可怕，是阿咪可怕。有的时候会邀请我们 YOYO TV 的哥哥姐姐去他们的活动上面带小朋友一起跳舞。对啊，然后他们就不知道有蝴蝶姐姐这个人，所以那时候我上台的时候，然后他们就想说，这是谁啊？一定是仿冒的。然后我就就有一点难过，但是后来就没办法，还是要假装笑得很开心，但是也是要释放出小朋友，我也是很喜欢跟你们一起唱唱跳跳的那种感觉。那他们也会接收到你的善意，就会想要跟你做好朋友。然后就会接受你了。会啊，我们现在好很多了，真的。现在真的。哦，这是之前有一次去范范姐家，然后他就说还蛮适合我的，就给我了。为什么？他可能觉得我很容易就是被劈腿，遇到这种没有，就是可能在感情里面很容易无法自拔。书名是什么？甩掉劈腿男。是这个你太需要啦。然后但我发现我是那种，我就算知道我不喜欢他很多地方，我还是可以就是爱你。对。所以我就发现这本书不适合我。你有在假装听不到音乐吗？不是他。你那时候看到李小龙的片子，你练功夫不是为了要变成电影明星啊？那个时候练功夫是想当一个功夫的教练就好了，不想拍戏吗？那时候没有想过拍戏。所以练功夫练到什么时候才觉得不能变教练？练到就是开始就没有钱交学费，没有钱交学费，这不会这么夸张啊？就不能练下去了，所以就应该都没有课练。那你现在会想要完成你没有未完成的功夫吗？我们节目很喜欢奏悲伤的音乐，音效很爱弄，反应很快的音乐，他很喜欢这个，他很想当艺人。他还有鬼的音乐啊，还有爆炸都有。我记得我真的去付钱学功夫，只能学3个月，然后就没有了。然后就其他是没有付钱吗？其他没有付钱，都没付钱。不就买一个沙袋，然后放在自己家里，然后就整天在打。他很喜欢这个东西。有的人刘海走掉以后会很可怕。
我觉得年轻妹妹不会太可怕。小优，你把头发弄起来，我看看。哇！